她贵为皇后，本该风光无限，然而竟在新婚不久后堂而皇之地给皇帝戴绿帽子。她就是末代皇后婉容，16岁嫁给溥仪，从出生名门到一生恶处死去，婉容的一生可谓是世纪级悲哀。1922年，一场隆重的婚礼让沉寂许久的紫禁城热闹非凡，而这场婚礼的新郎便是中国最后一个皇帝溥仪。大婚当晚，盛装打扮的婉容坐在床头等待，可等了许久后，溥仪才来。他没有一点兴奋，只是看了一眼婉容，便转身离开，留下婉容一人独守空房。婉容怎么也没有想到，新婚之夜，自己的丈夫竟是这样冷漠。婚后，婉容开启了一小段奢侈的皇后生活。尽管有名无实，但从小良好的教育让婉容依旧保持高贵。可惜好景不长，1924年，冯玉祥发动北京政变，溥仪被驱逐出紫禁城，婉容跟随溥仪前往天津居住。在这里，婉容好似逃出牢笼的鸟儿，迅速飞向自由时尚的新天地。她脱下代表封建社会的宫廷装束，换上时髦修身的旗袍，将头发烫成漂亮的卷儿。白天她大把挥霍，过上奢靡潇洒的生活，可晚上却依旧掩盖不住内心的寂寞，因为无论婉容做出什么样的努力，她的丈夫溥仪始终都不为所动，这让婉容失望至极。毕竟她是一个女人，正值风华岁月，长期的不正常婚姻生活导致她在精神上备受煎熬。不久后，溥仪在满清遗老和日本人的扶持下成立了伪满洲国，婉容因此又当上皇后。只是这次却不像在皇宫里一般，他们的生活都在日本人的监视下，没有日本人的同意，她和溥仪都不得随意出入，这让心性要强的婉容如何能够忍受，当即不顾阻拦，坚持带着护卫出去踏青，结果没一会儿便被日本人强行带回来。溥仪得知此事后，对婉容一顿斥责，但心存傲骨的婉容却直言不愿再当这傀儡皇后。没想到此言一出，瞬间把溥仪激怒，结果婉容遭到一顿毒打。晚上，溥仪吩咐婉容前去守夜，婉容还以为丈夫心疼她的伤势，特意化上妆容去见他，结果溥仪却告诉她自己想要纳妃，这令婉容彻底心灰意冷。这个女人被丈夫冷落，寂寞难耐下竟和护卫私通，一个是长期忍受孤独的女人，一个是默默守护的男人。婉容在精神极度空虚中，终于投向了护卫小李的怀抱。自此之后，婉容的生活仿佛又有了生气。没过多久，婉容怀孕了。溥仪得知时，婉容已经即将临盆，这种事情普通男人都无法忍受，更何况是溥仪，当即又是一顿暴打。可此时，婉容脸上却没有一丝恐惧，因为长期的非人生活让她早已心如死灰。为了那少许的温暖，婉容并不后悔。之后，婉容生下一个女孩，但还没半小时就被溥仪下令扔进锅炉，而小李则被溥仪暗中派人解决。婉容经受不住打击，从此靠着吸食鸦片度日。仅仅2年时间，就从养尊处优的皇后变成了一个完全不能自控的疯子。与此同时，溥仪却没有放弃感情生活，他又认识了一位17岁中学生，名叫谭玉玲。谭玉玲天真浪漫，很快打动溥仪的心。不久后，谭玉玲被封为了祥贵人，成为了溥仪身边最风光的女人。这日，祥贵人去探望婉容，此时的婉容蓬头垢面，显然毫无尊贵可言。关于小吕和女儿的下场，她一无所知，因为溥仪吩咐下人不准透露给她。溥仪只能每天盼望小李的来信，直到这天，他无意间从下人口中得知真相，这对婉容简直就是致命打击。他发疯一般的嘶吼，遭到太监的一顿毒打。谭玉玲看着昔日高高在上的皇后，如今却连下人都能随意践踏，心中不免同情。他吩咐下人送来蛋糕，婉容看到，瞬间像疯子般用手去抓。想来在此期间，婉容的生活可想而知。面对眼前这个22的少女，婉容终于像正常人一样说话。她盯着祥贵人，一语便击中祥贵人的心事。是皇上打你了，怪可怜。原来由于溥仪的心理缺陷导致他喜怒无常。一日，祥贵人在街上碰到革命游行，身为学生的他内心还是存有血性，他假装提鞋偷偷捡起一张传单，却不想这一幕被日本人抓拍下来，他们以此威胁溥仪，让他再娶一个日本女人。溥仪没有话语权，转而就回家暴打祥贵人。这种非人遭遇祥贵人哪里经历过，但生性善良的他不但甘愿受刑，还吩咐下人马上禀报日本人，声称他正在受刑，千万不要怪罪于皇上。祥贵人的单纯和善良让溥仪感到心疼。但尽管如此，日本人威胁并没有停止。次日，祥贵人风寒病倒了，日本人派来医生诊治，导致祥贵人离奇死亡，溥仪伤心欲绝。就在葬礼当天，日本人又给溥仪物色好了新的后妃，那是一个15岁的中学生，名叫李玉琴，也是封建制度下的最后一个皇妃。而婉容由于半疯半傻被溥仪长期监禁，已经丝毫看不出往日的风华正茂，黑暗的房间让她看不到光亮，只能白天从扇子的缝隙中才能看见人。偶尔清醒时，她就哭着骂她的父亲
沈荣元骂他为了当国丈而断送了自己的一生。几十年后，在寒冷的东北大地上，婉容迎来了自己生命的终结。这是中国的末代皇后，也是中国封建历史上最后一位皇后。她尸体被人草草的掩埋，至今都没能够找到。而她的丈夫溥仪在监狱得知婉容的死讯时，竟没有一丝悲伤，眼神中充满了冷漠，好似这个人与自己无关的一样。2006年，婉容以招魂的形式与溥仪合葬在河北清溪陵外的皇家陵园，谥号孝克敏皇后。婉容作为一代皇后，本该受人尊敬，享不尽荣华富贵，可是到最后却一生坎坷，不仅沦为溥仪的一颗弃子，更是成为皇权制度下最大的牺牲品。